我讲过嘛，第一个哦，再简单。那这些工具列哦，同学说哦，老师旁边看不到怎么办哦？基本上没有关系，这个不是固定的啦哦，所以其实你想说老师那我放下面这边可不可以？你不见得一定要，反正就是这5个啦。啊，你如果说旁边放不下的，你放这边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哦，放旁边放哪边，反正你只要顺眼，然后不要忘记就好了。不要下次说我希望你们开哪个工具列，结果你又找不到，哦，那就哦，那还有其他什么视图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再来就是按右键，再来就是视觉形视图视觉形式啊，然后再来就是塑形嘛，对不对哈？所以这些我想就是把它记下来，然后再按右键，然后就实体编辑啊，最后大概就这几个。那其他暂时用不到的你就不要啊，你说放上面放下面哈，习惯就好了，因为个人习惯，我的习惯是我是习惯这样放啊。那如果说有些你觉得太 K 的话，哦，就是旁边看不到，你可以再把这个哈放到看看下面也 OK 啦，只是说好像这样也不好看，因为你画面也不能太凌乱，哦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好了之后的话，下方这个有没有看不到按右键，使用图示有没有把它打勾取消？因为如果是好像 K 的2010以前的版本，下面应该是长这样。可是10以后的版本哈，它就会变成实用图示，变小小的，上面的字不见，有点不习惯，所以基本上只要按右键，实用图示打勾取消，让它变成字，这样看起来会比较清楚一些些。那最后如果说你希望哈，可以想要把这个环境给记下来的话，基本上哈，你可以从这边有一个，也是一样啊，这个齿轮。这个环境有时候切一切哈，这个齿轮就会出不来。这边有个齿轮哈，然后呢可以把它记下来。看看从这边可不可以啊？这边也有。这边工具啊，这个。哦，这个也可以了哈，从这个下面应该会有一个刚刚那个面板，因为可能我们解析度调的关系，那你可以怎么样？将目前的储存层，当然前提是，如果你这个环境哈，可以储存起来，如果你的不是试用版的话，啊，如果这边环境至少你如果要把环境不要说每次关掉就消失的话，那你可以用这个方式，将目前储存层，那这边可以给它一个什么3D。好，然后按确定，确定之后的话呢，将来你就会多一个工作区了，好，下方应该会有啦，因为可能是解析度关系，那没关系，我们从这边也可以，因为这边有个3D， 以后的话你也可以什么 ，OK 点型，切还要再改，你再干脆直接这样有个3D， 按下去它就直接是3D 的工作环境了，好 OK， 大概是这样，就先第一个我们有个工作环境，那第二个呢哈，回去。我想你们环境先把它确定一下，那第二个就是再来就是要切换到东南等角，这边有个东南等角对不对？切到东南等，一般画3D 图会先从上视图切到东南等角，东南哦，东南。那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有没有看到本来2D 的 XY 就变成在下面了，多一个 Z 对不对？那如果你要开始画图了说放其实都一样。